好，我先。好，我想要问，就是狗会不会从它出生之后开始养，它会比较好，还是就像刚刚随便养，不是说随便，就是说直接领养一个成年的，还是从小开始？其实不一定，因为这个要看你的状况，你需要这个狗是什么样子。例如说，我今天我是有时间训练狗的人，我希望这个狗可以依照我的训练，然后可能达成它的个性，或者是说它会的东西，那这个你就可以从小开始养。那可是大部分的人，他其实养了狗，他也不会训练，他可能他只是觉得狗从小开始养，跟他比较亲。那可是，狗从小养是比较好教，没有错啦。但是你如果没有去教育它的话，它的个性啊，或者是它的习惯，也是都是乱长。那可是你如果说你没有时间的话，你想要领养一只，例如说，你可以比较容易教它去哪里大便尿尿，或者是说可能比较不会叫的狗，晚上不会乱叫之类的。那或者说你喜欢的是那种很激动的狗，还是你喜欢那种安静的狗？那这个你就必须要狗成年了才看得出来。所以你如果有这样的需求的话，我们就会建议你去领养成犬，你就可以看得出它现在是什么个性，它乖不乖，会不会叫，这个时候就看得出来。跟你领养小狗，也许你在这里跟它互动，它都很乖，可是回去长大之后变超凶也是有可能，因为它的个性还没有养成。那而且它这个中间会完全取决于你的教育。那很多人其实养狗，但是不会教狗，所以就会造成很多人到最后狗带来弃养，就是因为他狗没有教好，可能会乱叫啊，会乱咬啦，咬伤自己的家人啦、亲戚朋友、路人啦，很多都是因为这样子带来弃养。那可是因为那是他在做教育的时候，他并没有把这只狗教好，告诉他什么事情可以做，什么事情不能做。那只狗就从头到尾都觉得理所当然，所以他觉得咬人是应该的。那你们这边有几只？总共有几只流浪？目前我们外面有贴啦，我现在是不太清楚切的数字。那不过基本上我们这边都大概在300左右，对，200多到300多，一直都在这个数字在跑。因为我们每一天进来跟出去的速度其实都蛮快的。那每个月都进来多少？每个月啊，进来，大概70-80左右。那大部分原因都是什么？为什么会被送？大部分的原因哦，其实狗入所就几个管道，一个是捕捉，那可是捕捉是有限制的，就是我们比较不像以前清洁队那样，就是例如说看路上看到流浪狗就抓，好，那这种方式对我们来说是不行的，我必须要有人报案，而且他必须要指出是哪一只狗对他做了什么，好，我们才会去抓，好，但是这样也常被投诉了，就是因为我简单这样讲，就是例如说有一只狗追你，然后你来报案，我问你说它咬到你了吗？没有，好，就结束了。那个人就会很气，所以你咬到我才要处理吗？可是很抱歉，你如果真的要把这只狗带回来收容所，是影响它一生的事情，对不对？是影响它一生的事情，所以我们必须要有确切的证据，我才能够去处理这一只狗狗，它是不是不应该住在那个地方？对，这是精确捕捉啦。可是这个在以前比较没有办法，这个也是最近这几年动保团体一直在努力，就是希望政府可以做精确捕捉。那目前我们也是希望可以有这个方式来减少，第一减少流浪狗的进所，第二是能够让流浪狗能够跟那边的居民能够达到一个和平相处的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那个什么，对，平衡，一个比较好的平衡。好，然后另外一个入所的原因就是弃养，就是人家的狗不要养了，带回来，就是带回来带过来。那或者是说退回，就是人家在我们这边认养的狗，他觉得他没办法养了，或者是他不喜欢，什么样带回来。好，这两个就是等于都是他自己养的狗，他带进来给我们，这是第二个入所的方式。那可是，在弃养上，我们现在这边比较龟毛，我们会要求他狗狗
不能够你现在要弃养就带进来。我现在要求你必须要上网媒合30天，就是我这边会帮你做一个上网媒合。我先在网络上公开这只狗有主人不要养了，有没有人愿意接手？30天都没有，那只狗才能够进来，我们才收。那而且这30天的时间，等于是给他一个缓冲，重新考虑一下，因为有的时候可能他可能有碰到某一些困难，那可是也许熬一下就过了，可是当下他因为他有困难，所以他没有想到说这个事情可能熬过去就好了或什么的，或者是说他可能可以拜托亲戚朋友或什么的，有的就直接就觉得我不行了，没办法了，就把狗带过来。对，那这是给他一个缓冲期。第二个就是在这30天之内，我们会要求他把这只狗，如果他狗有疾病，我们会请他把狗医好了再送过来。然后狗必须要植入晶片、打疫苗、结扎都做好了，你才能够把狗送过来。我们现在限制比较多，这个是最近才做的。